即是说不是因为我们的经验，而是我们在神面前同心等候谦卑的服侍。但最重要的其实是八十五年来神的说话和教会一起经历。我们是一个接棒人，接棒着八十几年前在广州、广东、广西的牧者，他们去强调圣经的教导，去建立信徒，建立教会。One of the things that we found very difficult to convince the new believers is that what the Bible tells about Christian behavior really works. That it really is possible to love people who hurt you and to forgive people. 我们为着这个大会来感恩，主啊，你自己的作为真是奇妙，我们能够数算得不尽。因为你自己真是恩待我们华人，我们听到讲员所讲的不单止是宣讲，更加让弟兄和姊妹有能力，无论信主很久的信主初期的，都能够将主这个话语能够实践。我们话语的宝贵，我们也看到十年前当沙士肆虐香港的时候，你给我们这个契机，我们能够有主播集，让你的话语藉着培灵会更多的人能够听到。作为主你自己的作为，我们再次恳求圣灵在这个教会场里面来到每天的工作，让这个的无论在城镇或者其他的十九处的地方的弟兄姊妹，他们在聚会里面都能够经历到圣灵自己的工作。爱咯，要我哋将爱传扬俾身边嘅人，无私嘅爱咯。嗯，系啊，系啊，即系提醒我哋要付出代价咯，系啊，背起十字架，都好即系感恩咯吓，即系每年都会嚟咯吓，即系真系可以激励到自己咯。都系一个难得嘅机会咯，即系提醒我哋咯。我哋有時可能生活太忙，會忘記咗神嘅道咁樣。依、這個感興趣都係一個對我哋好嘅提醒。我覺得我哋人生都有低谷嘅時間啦。咁你依個培領會可以嚟充電啊，係啦，俾多啲力量我哋，等我哋自己能夠繼續行我哋人生嘅神嘅道路。其實可以復興翻我哋，即、就、係、是、我哋其實呢特別係今次呢堂，即係對於我哋咁複雜嘅，特別係香港啦，咁所以就真係好需要，即係粉興翻我哋嘅心，重燃翻我哋對嗰個單純嘅愛心咁樣樣。在暑假度學到更多咁樣，即係研經。司徒行傳，我對司徒行傳有興趣咁樣。都知道咗好多，即係例如我哋等緊面對唔同困境嘅時候，我哋要去等候神啊，我哋要去等候嘅時間唔係冇做嘢，係去祈禱咯。同埋當件事我哋一直期發展嗰樣嘢唔係我哋去期望嘅時候，我哋要知道我哋要欣然接受，唔係孭一個包袱上身自己做錯嘢啦，而係真係去接受神嘅帶領，這個好緊要。幫到的，今天其實都很多弟兄姊妹，我想是因為可能過不到城鎮啦，沒那麼方便啦，這裡真的方便到他們，所以有很多人就會來了在轉播站，方便啦，地方會是即是寬敞一點啦，還有就音響各樣都很清晰咯。